看来你也是精灵球大师啊！来来来来来，聚气了哈，大家聚气，聚起来，来一个，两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碧池鸭子。就在昨晚，鸭子跟宗翰跑到了台东的新园 Seven Eleven 打卡。精灵球之力，哎，士气饮料，喝大罐的，好哟，恶心。选到卡拉卡拉，糟糕，我真的有选择障碍。哇，我差一点点回到少年时候的我，对，十八岁的我。蓝田花，蓝田花，蓝田花，是多喜欢蓝田花。哦，死星喷火龙又来了，我那我们放这张，一次把它处理掉，可499吃到饱，来吃到饱，每次只要在 Seven 都会想泡泡面，怎么办？不要想啊，还是不会想泡。重点狼人，八八两只脚，一招式机会，看这边比较稳，毁天灭地巨烟坠，你要这样子。伤害，你看，可是你没抓到，我喊出来之后他就抓到了，来来来，测嘛，一定要把这招招式喊出来啊，效果才真的有绝佳。来了，各位，把手机给我，证明我们喊是有用的时候到了，大家把手借给我，哦，小 GQ， 太好啦，是超级巧，有没有机会呢？完。Two, three, go！ 我刚刚是没有念标准，毁天灭地巨岩坠。哎，就我们两天两个人都抓到这只啊，都是二星的，对，不给三星哎，不给面子，是不是？很快速的，要轮到宗翰了呢。哦，抢到宝可梦巨型，抢完会有这个是不是？对，太好啦！来了，七七八，可恶。蓝台花，再给我打一次。哦，三星 ，OK。那最起码，哇靠，那这样到底要拿几张三星？到时候把它拿下来，怎么会那么快重复两张三星一样的卡片？这是比较难得一见。恭喜我，你的心意。那我把它放在一起，会不会越生越多我的三星的松眼狼？不要分开的，二十，哇，大家都好好。真是好狗运啊！来了，好高命，唔通，哎，糟糕了，不妙，超过他，超过他，终于狼人，冲啊！可以，哇，我刚刚已经飙高音。哎，我们裁判，他那个裁判呢？裁判是不是在收银台？裁判，有啦，右边串给了，不行，反击机会，没有，糟了，二十点，然后我没有按到，大势已去，哦，喷下，挥 A， 要喷一下你才会拿下牌，没死，哎，最起码让他打一下嘛，他的意思应该是这样，好，认真按一个五十。但我找不到五十，只有三五，认真按一个三五。老实人，老实人就是这样。来吧，各位，九百应该没办法。好，打到了哈，谁叫你飞那么高？被石头打到了哈。来吧，又到了最令人紧张的时刻到了，我们四星喷火龙 Y 到，不是喷火龙能不能带回家？哦，又是超级球，太好啦，是超级球。好像有发现用别的吗？现在用哪一个？一个 Super Bowl， 两个，三，哇，双爆，双双爆毙，双双。好，那我们下面一位，中间过程也巧遇了一对卡友，一起来挑战这一只四星的喷火龙。来了，非常多的道德一个轮回之后，究竟哦，精灵求之力哦，我该来了，是不是？不要选别的，没有别的了，就是你了。不要选错，就尴尬。四星，我们的喷火龙来了哈，哇，都是小草丛，可惜了。
还记得我们那时候的巨精怪吗？然后马路一下，被你发现了。哦，今天我手好酸哦。太好了，剪刀，耶！来了，这种搭配就是交换用，来吧，不啰嗦。各位，哎呦，我就是专门挑这种难度较高的案，毁天灭地，巨烟罪，好吧，够大声了吧？这监视器都跑来看了 ，OK 啦，立家有疯子，哎，好悲观，有吗？哦，要坏吗 ？OK。等，七秒钟，我玩，不知道玩几秒。我刚录影开始，玩了两分钟。奇迹道具奖励，大师球。噔噔，跟我想象的不一样。哎，差一点点，大师就在右边了，差一点点。永远都是在旁边。来吧，一个，两个，三。有的了。你要他跟你交换。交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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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交换。哎，他是不愉快是不是？还是怎样？你要不要说一下发生什么事？得了，下面一位。哎，不错，气势饮料。嘿，天啾啾。哎，他现在都大虫的，怎么感觉好像怪怪的？哇，铁五迷 ，OK， 那这是我今天的第五张啊，刚刚好，没关系，等一下再拿一个，不知道是谁，哎，今天都没办法超过300，超过300有可能就直接给你了，哎，没有呢，我今天也打很多场300，哦，怎么会那么烂？哎，这跟我想的不一样嘞，哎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瞄准红色的数字，瞄五就好了。哎，是不是？踩踏，有了吧？来，大家把力量借给钟汉，这个不要借，这个不要借，这不要借，这不要借，这不要借。手放下，手放下。球搞坑哎！红球，红球，红球！浪费了，我浪费了一次好球。不好了，是超级球。不要，不要，不要。不要，好啊，运气都用在这地方。还有的人会，他们会硬是把这个二星拿下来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我觉得今天大叔好像没有上门，对他好像不在台子里面吧。哦，强大宝可梦气息来了，重了鸭子，重了鸭子，700，800，800吗？800，900，830。哦，他好可爱啊。有就希望吗？喷射机耶！好吧，我们下面一位又到先了。今天的第六道要出现了，不是他如果早一点给我三星，我早就都拿完了。都不给我三星，好像是我的那个顺序的问题。来吧，各位。对战捕获，奇迹道具机会。他如果出影子的话，精灵球之力，哎，士气，又是大罐的，加200。选择想捕获，哦，三星终于拿，全部变一星。等一下，我审慎的，因为我们今天已经拿过一张那个了。哦，终于拿的时候，我们拿一下暴飞龙。哦，发光了。哦，那我们今天的第六张是三星的中年狼人，还没有暴飞龙了。293而已，失步了，累了，消耗程度。哇，他注定就是要我打这两只啊。Moments later， 瞄准红色的数字，啊，到十而已，糟糕哎，可以，他那也输皮哦，输输皮，快，左血 ，OK。终于松了一口气啊！哎呀，没有落亏啊，还是把他顺利的给击败了。那我们这边呢，就不要借我力量了啊。向前飞，是精灵，很好，
这时候中红球就是对的。我们看有没有强大宝可梦的气息，一个，两个，带走，三个，爆开，好厉害！我今天真的是小怪的这个捕捉王，来吧，今天的最后一场哦，就看这个海，这个的机会了。哦，还有呢，续命续命，走吧走吧，哇，八八六，拜拜喽，拜拜喽，太优秀了，困下低。小火龙，小火龙，火龙火龙，喷火龙，该不会是？哇，总惊喜的！把它干掉，成了我们的蒂亚卢卡。居然遇到了男，但是我不跟你收租借那个四小宝一个费用，这样你亏呢，一分钟500。打到999了，有机会是只有999。这一场要挑战999是不是？哎，那是基础怪，基础怪不要那边乱搞。OK， 哎，那么远应该不会有反击，反击机会。瞄准红伞。啊，这刚呢，十而已，不知道会不会死掉。基础种，母汤哦，母汤哦。哇，他怕刚啊，不要投。有啊，对对对，来各位。一拳给他死了！听说现在价格非常高啊！好久没看到上，看多久？下，按按61，蒂亚卢卡跟蒂亚卢卡 say goodbye， 全力无双激烈拳！哇，970几，可惜我没有打到999，不能拍照。再见了，抱歉，今天的我太废了。有了，来啦，各位。这一张真的就需要大家把力量借给我了，老板。但是时间不多，借我2秒，拜托。把摇杆球向前推。蒂亚卢卡，我真不愧是精灵球大师。有没有希望？有没有希望？咚咚，一个，两个，三。哎，他那右边如果是三星，我也会拿。哎，真的是太勾引了。好的，咱们下面一位。那么因为这张蒂亚卢卡呢，鸭子已经有了，所以只玩了6道之后，剩下的就给宗翰，也就是小宝去拼搏了。至于结果如何，欢迎大家到小宝的频道去关注一下。而鸭子呢，也会把连结放在说明栏位。OK， 来吧，这是我惯性的感觉。哎，大家麻烦一下，把手借给我。我们帮宗翰集个气了，好不好？今天看能不能顺利的举久一点。啊这！哇，超级球！超级球！我跟你讲，即便没抓到，我们宝贝龙也可以有交换机会。对，没错。一个，两个就走了，傻眼了。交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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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叔。还有一次啊，还有一次机会。这样。最后这天晚上，鸭子一共是捕获了这6张，就像画面上这样。这边如果有需要的观众，一样留言任何你想跟鸭子说的话，就能参加抽奖。然后也恭喜画面上这位观众，就是你抽中了鸭子上支影片的水箭龟，再麻烦记住跟鸭子联络。OK， 那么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，各位，拜拜。